黯然销魂饭，进去有个拥抱。这个姜真的绝了，太好吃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果。今天我们吃新疆炒米粉，还有罗森的炸串。今天特意把杯子冰了一下，好久没有喝这种饮料了，一直都在喝无糖的或者带糖的饮料。先秒一个手枪腿吧。果然和奥尔良很配。进去有个拥抱。再吃一个丸子吧，这个是甜辣炸鸡串。这个姜真的绝了，这个酱蘸什么都好吃，把那个浇头蟹煮熟了之后往这里蘸，它也有味道。太好吃了，接下来步入正题，吃新疆炒米粉喽。感觉今天要的这个特辣没有多辣呀。还是这个味道。外卖炒米粉你们喜欢吃哪家的？不知道你们城市有没有卓记？卓记就是新疆开过来的一个炒米粉店，很好吃。他们家这个是加在里面的宽粉。让肠凉的差不多了，我可想吃这个了。Hello， 你好，瑶瑶你。不过好多东北的朋友说没有见过让肠。今天吃这个是特辣口味，你看它其实里面就是蔬菜和粉条、胡萝卜丝什么的，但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么好吃啊。还有大白菜里面，新疆炒米粉加粉条让肠。放到嘴里就是整个黏糊拉拉的。这是一个素丸子，素丸子其实跟这个酱才是绝配，这是个萝卜丝丸子。好辣！好了，剩下这些我就晚一点再吃了，现在已经吃饱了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一餐的话，记得一定要给我点点关注哦。也是要好好吃饭，好好生活，果在你们。